奇怪啊，伊拄则明明就为遮来，那一个仔都无看迄人，看伊走袂紧，应该是互我拍着伤啊，是安怎伫找无咧？张正浩，你哪伫遮？我就拄好伫咧附近啊，听到遮有人咧开枪，我想讲来看卖啊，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啦？你咧？你哪是啊？是咧找啥呀？你敢有看到一个穿雨衫的人为遮来？你是讲一个行路摆骹的黑衣人？我唔对，你敢有看清楚伊生做啥物模样？无呢，这伤乌啊啦，啥物嘛看袂清楚。也毋过，这个人的背影看起来就像丁世民嘞。你讲倒来迄个丁世民？而且我听到伊咧讲电话。讲电话？对啊，伊拄那像对后山迄个方向走过啊啦。我听到伊咧甲对方讲要招伫咧一个大树仔骹要见面。你无遮尔善良，哪会用遮尔好心甲我讲？你是无随在你？我甲我看到的全部拢甲你讲啊。你会出现伫遮，这无正常。你讲咧？你若是我，你会哪想？这个张正浩平常安尼讲是啥物意思？若照伊讲的，用伊的逻辑去想，那安尼，张正浩怎啊带伫酒家？伊讲会为着甲杨仔辉斗相共出气，摕石头甲我砍。杨仔辉约我食饭，伊无可能唔知影，然后就一定会逮。伊若暗中缀杨仔辉，一定看到我伫餐厅门口，接到鬼舞闹鬼的电话，就来离开。然后张正浩听到是伊美国鬼舞，一直真好奇，军中外来上山。对啦，阮朋友无军中理哦。正是我去找张正浩，问伊弹石头的代志，伊条个用譬如来闪骗伊所做的代志，即马佫用我朋友。伊这话毋是甲我承认，伊确实军中我来，然后呢？这张正浩到底是咧变啥梦？敢讲？好啊啦，莫当作我咧甲你害。虽然正常我第一警察叫头前，甲你牵石头，害你险啊跋倒，这我真歹势。毋过，安尼也袂死啊！莫遮尔够扣分啊！我即摆所讲的，拢是咧帮助你找到迄个黑衣人。请问等到几点要上？总是爱等到寿星到才会上。还是小姐你要先点？因为阮厨房8点半就已经要休困啊。好，那呢我知影，请你过5分钟，再过来甲我问。好。你一定要我遮尔歹看，你才甘愿心。我替你过生日，我还安尼互你糟蹋。这时阵应该是用指甲来，应该袂那口那蛋吧？对，你手机还咧亮呢，敢是恁同事靠你，你敢先解决？我先看完再讲。
凶器。啊，对，我袂记你啊，一声害啊，甲伊放假，伊俩闹到袂散。虽然真对不起，不过这个时阵真要紧，伊就莫来乱啊。你毋是要错咯？行。张正浩，丁世明到底伫咧倒位？你莫变鬼变怪啊！男是烟火看起来真信任你。烟火这个外号是真古锥啦，也毋过你甲一个查某囡仔的外号号做烟火，意思就是讲，因仔像38岁啊。干嘛呢？你甲一个人号外号，这就代表你对伊的印象啊。敢讲伫你的心目中，左永琪真正像38岁。你是无想查某囡仔无对啊？不过，我无需要甲你讲这个，紧讲，丁世明伫咧倒位？你要搞啦！伫遐啦，昨我听丁世明来讲电话，就甲人招伫迄张小矮咖啡见面。啊人呢？啊人应该伫迄间树仔附近啦。你在哪里？你带去过找，我先来走啊。张正浩讲，伊甲伊用石头甲我砍，我嘛袂死。敢讲意思是？毋是组长要去调查的所在，敢讲组长，我就叫你莫甲你行动。李三，听得敲回答 over。李三，敢有听到？听到，组长，你无死。废话啊！我若死啊，要来甲你讲话啊！好啊，莫废话。这个确实是丁世明的变鬼，伊即马考试上走袂去啊！你去分头整迄个人。Yes sir。这哪当怪我啦？我已经照你所讲的，甲David带去迄张树仔骹呢。迄是伤过巧无你骗去，我哪法度？钱拢摕去啊，
你既然甲我讲你有法度，我该做的拢紧做啊吼。而且我咧做嘛是有用掠去的风险咧。那我咧话，以后规气有种代志我来设计，才袂这么简单用挂破骹手啦。喂，竟然甲我挂电话。喂，董尼哦，是我，歹势啦。本来想讲，既然拄着张正浩啊，规气就互伊来排台底比这条罪，想袂到。好啊，莫搞大细声啦，上无我无去用掠着，有啥物代志等我等一下我讲。想要叫我排黑锅，等后世人去跋杯啦，当作我讲的。轻轻松松，钱就摕到手。丁世明的伤也无严重啊，这个任务既然这简单，伊是哪无爱特去谈，佮想要把这个机会让我。佮再讲，这个丁世明为什么一定要我协助去甲大卫？诱拐甲指定地点，遮尔简单的代志，敢有需要想遮久？毋是啦，我都已经决定要金盆洗手啊！而即马该我重出江湖，我算免用一寡时间煞考虑一下哦。是讲，你这背后的人到底是啥？这甲你无替代，紧决定，我无啥物时间。好啦，我小想一下啦。到底是啥人这尔搞讲去对付一个警察？啊，一定是张宏杰。David 一届搁一届去破坏张宏杰的好事，张宏杰一定做想要死。啊，毋过 David 又搁是姚明珠的亲戚，张宏杰一定是无法度光明正大来对付 David， 只好来借刀杀人，嘛就是想要借我张正浩的手来杀死 David。等你想好未？好，我走。安尼就对啊。我若讲我去，绝对是死路一条。哥，我即马必须要先继续答应，然后再甲 David 来做伙对付丁世明。只有安尼，才会当保全我自己，还佮阮妈性命。恁遮的人想啥，当作我会毋知影。我张正浩咧，想要甲我来阴的，头壳毋定比我较好。